兄弟们，跟你们说一件你们可能不相信的事情啊。这个虽然呢，在我的这个一生中，我打过了非常多次的枪，但是没有一次是在这个国内打的。所以说今天这期视频的话呢，刚好啊，我也是最近回到了国内，然后呢，我从深圳特意回到了我的这个老家哈尔滨啊。可能有兄弟们不知道，其实我呢是一个地道的这个哈尔滨人，但是我从来没有在视频里说过。那么刚好呢，这个哈尔滨呢是目前在国内啊为数不多有这个9毫米和7.62的靶场，所以说今天的话呢，我也是特意啊回到了我这个老家，我大概有7、8年没回来了。然后呢，今天我也是挑了一个这个在哈尔滨唯一一家的这个靶场，叫做什么这个挑战者射击馆。然后同时呢，今天我还带了2个朋友过来，他们2个也是人生中第一次打枪，同时呢也是在国内的首次打枪。咋了，小老弟？你看这俩人穿的衣服，我现在已经分不清谁是哈尔滨人了。但我说实话，谁哈尔滨人会穿这玩意儿？那你得问他呀。你为什么要穿这个东西？我东北经理呀。那么你们2个以前真都没打过枪，对吧？没有。以前真枪没见过，没有，枪声也没听过。我认识一个叫老李船长，那个视频里面我经常见。哦，视频里经常见。坐牢的那个牢。这个人可能应该目前还不存在，还没放出来，希望别存在了。那我们接下来的废话不说了，我们现在就进去看看，在这个国内打枪现在是什么价格，好吧？哇，这一进来，这装修太帅了吧！这可以，这地方就不像靶场了。你们看，这进来玩真的才刺激！我操，真牛逼！你好，我们来体验一下打枪。可以，没问题。哎，好。你们是谁玩？我都玩。那你们这个之前有打过实弹？没打过。没打过是吧？那给您介绍一下吧。我们馆内这个枪型呢，主要是有大小口径的区别。像这边展示的是属于我们门店的大口径枪型，我们有这个狙击步枪7.62口径的提卡 T3宣款的狙击步枪，然后下边4把呢是正常那个军用举重制枪，子弹9毫米的。然后等这边呢展示是属于最上边是2把猎枪，在室内的话可以打这个钢板靶的。这个7.62是多少钱？352元一组，352元4发，然后9毫米是348元6发，348元6发。OK， 那先打，可以吧？可以。那就是每个人2个币，我们是拿这个币到里边给我们那个教官的。哦。就给您上这个子弹。您刚才说是1人2个币是吗？对。就是1人只能投2个币。对。所以说一件懂了吗，兄弟们，懂了吗？哦，你看兄弟们，这里还有那个防弹玻璃。看到没？前段时间我看到有个人叫什么老李船长拍了一个防弹玻璃视频，好像就是跟这个差不多。不过有一说一啊，兄弟们，这个靶场啊，看着是真不错，比咱们之前在美国打过的所有靶场都要豪华。你看那个玻璃啊，里面那个靶道就特别大，可大一个了。但是兄弟们可能不相信的是，我现在有点紧张，不知道为啥。怎么还紧张呢？不知道，就虽说啊，咱老李也是打过那么多次枪了啊，枪王。不过就不知道为啥，兄弟们就感觉手抖得厉害啊。哎，老李，问一下，等一下进靶场要戴耳机吗？要的呀，里面室内靶场很小的。坏了，我没带啊。你没戴耳机啊？没戴耳机。哎，那你等一下，这个你就用这个来降噪就行了。这个是我前段时间在那个淘宝的110补贴的时候买的 AirPods 3，只花了这个1139元，相当于官网的这个8.7折。同时呢，它比其他平台呢也便宜了100多块钱，而且各种爆款产品呢也是全网低价。兄弟们现在就可以去淘宝搜索淘百补8888，或者是直接点击评论区的这个置顶链接，就可以直达淘宝的100亿补贴的会场。你像补贴之后的这个iPhone 15 128GB 的，只要4836元，比官网呢便宜了1200块钱。iPhone 15 Pro Max 256GB 的也只要8657元，比官网价格便宜了1400多块钱。就连 Switch OLED 也只要1399元，比其他平台呢便宜了400多块钱。耐克的空军1号补贴完之后呢，只要555元，比其他平台呢也便宜了150多块钱。那么除了数码产品以外呢，淘宝也有美妆和零食的超值补贴，只要评论区链接在，活动就在，兄弟们赶紧点击购买吧。那么接下来我们就废话不说了，他们枪那边已经准备好了，我们现在赶紧去试试，看看国内打枪是什么感觉，好吧？咱里边请就行。然后9毫米的话是咱们这3款手枪，这是格洛克 G19，再往里是意大利的贝雷塔92，然后再往那边那款手枪是咱们德国的瓦尔特 Q5，这是3款大口径9毫米的手枪。然后咱们还有一个7.62的，是咱们正前方这个狙击枪带瞄准镜的那个，外形和 M24比较像，芬兰生产的提卡 T1款专用的。对，现在有个消音器啊，这是真有消音效果。对，咱们可以选一下，看看是先打这个9毫米的，还是先打咱这7.62的。我们先打9毫米吧。9毫米，对，我们选一下枪型，那就选这个吧，格洛克吧。格洛克啊，格洛克有点熟悉。
这个是9毫米子弹，9×19毫米大口径30发啊，上面就除了这几个字啥也没有。没了。然后这个就是子弹，铜壳对吧？黄铜。对，铜的。然后这个就是我们今天要打的这个枪了啊，一把格洛克19，对，G19。第一次打枪。好吧，还是有点紧张的，不过我手应该不会很抖，毕竟游戏里打的还是不错的啊。右手虎口往上握，握在这个握把最上端，虎口往上，左手握在右手上，手臂伸直，双臂都伸直啊，左眼闭上，右眼看。先看这儿，缺口能看到吗？有。透过缺口，在缺口里边往前看，找这个准星，准星放在缺口的中间，然后准星的上沿和缺口的上沿是平行的，把它们两个看平。稍等，先生，先给你上膛啊。好了，现在瞄准好就可以打了啊！格洛克这款枪的话，扳机比较偏硬，勾的时候慢一点啊。我操，几张类比，兄弟们，开打了！我操！我操！1号链接，3号链接，链接小口径，3号链接，4号链接。枪给我就行，先生。6发打完了，兄弟们，看看打成什么样啊？打挺准，打得挺准吗？在这儿。哦6发都是。我操！哦，这么准的吧？这个算好的还是坏的？都是好的，因为你这个虹吸就是最好的了。如果是第一次打，这个还可以吧？确实可以了。给大家看看啊，这个是我第一次打枪，然后一共是6发，好吧，6发10环啊。你有点天赋啊，有点天赋的。第一次打能打这么准，我觉得那个老李船长不太行，他绝对都打得没你准。我觉得你可以把他替代掉。哦，你的意思我比老李船长准？准多了，老李船长经常那个瞄边的。我接下来看他打，看一下对比，看看对比，就是都是第一次打枪，好吧？我打了啊！打。别。啊，耳机没带，耳机没带，这不是节目效果，这真不是节目效果，他真没带。兄弟们，以后如果要来哈尔滨体验打枪的话，你们千万别学他，这一定要带的。哦，打完了。这个后坐力算是大的吗？这后坐力还可以，就是9毫米其实还行，要是点45的话，可能后坐力更大一点。但格洛克是比较炸手，哎，看看10环999。7环还可以，还可以，第一次打都可以了，我觉得很好了，太可以了，今天压力给到足。那我问个问题，正常游戏里面不是打头最好吗？请问一下，为什么这里没有一个更好的一个分数？你是已经在准备给自己打到这个地方找借口？哦，上膛了。哦，10环可以啊。哎，这枪打哪儿去了？没看着。真打头上去了吗？对，你要是说不戴耳机比赛啊，完了，这枪飘了。时间长了听力会没了。9环10环9环9哦，比你强。他多少？1、2、3、4、5。哎，我刚才怎么说来着65，就是今天最差的一个人还买单是吧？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打那个步枪啊。咱们这款枪可以看这儿啊，这有个.308，能看到吧，大家？啊哈。.308的话指的是英寸，这是国外的叫法，换算到咱们国内就是这种子弹啊，7.62×51。这款枪是产地是芬兰，TK-T3，这就是这款枪的名字。一款栓动式的狙击步枪，看这边啊，一会儿咱们打的时候是需要咱们手动拉栓换拉一下，对，栓动式的。右手握在这儿，先生，握在握把上，左手往前，手心朝上，托在这个下护木。好，枪托顶住您这个右肩的肩窝 ，OK， 一定要顶实，脸微贴到枪托上就行，微微弯一点腰，脸贴到枪托上，还是左眼闭上，右眼瞄准，看瞄准镜里边有一个十字线，能看到吗？对准靶指中间红色的10环，可以吗 ？OK， 来吧，第一次打啊，第一次打这种大口径的步枪啊，我们来试试啊。好，左手别上台。这4架消音吗？消音器不是应该没有声音对呀。这枪没有打哪儿了啊？应该是拖把，不应该呀，不是一个动作。OK， 好。换弹，右手9环。结束了，枪给我。哦，都偏右啊，这个不知道怎么解释了。但是按道理说，如果是第一次打的话，打成这个肯定很好了。这个就是刚才打了4发，你的第4发呢？哎，应该是第2发，两个打在一起的。不用扎这么大马步，你这个要打仗去了，你这。这才是真正的第一次，这才是真正的第一次。什么意思啊？我也是第一次。你这个第一次呢，人字旁那个一。能看见实线吗？可以。中心点能对上。没有啊，兄弟们，我真的是第一次，真是第一次，第一次，第一次在国内。
呜，这枪偏右了，在这儿呢。打到7环偏外了，拖把。哦，这一枪打哪儿了？这一枪没看到。好，结束。最后一把也是偏右，应该是。这把纸给您收回来吗？还是打一起？什么意思啊？人家没中10环，把纸都不关心了。也可以，也可以，反正我们从这上看吧。对，给大家看看它打成什么样吧。7环一个啊，6环有一个，只有这2发。哦，只有这2发。接下来看看你表现了，好吧？土豆作为一个70级 UP 主，也是第一次打枪嘛，但我觉得啊，会开车的人打枪应该都不错。哦，混蛋8环。哦，可以，刚好打的数字8。哦，这枪低了，右下，这张拖把。右手混蛋。哦，这枪拖把。哦，8环，可以呀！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这个是你的，然后这个是你的，然后这个是你的，有一枪拖把。土豆呢是起码16，你啊0，其实1键30，就到此结束。好的，我们现在单买完了。我们今天呢，一共是花了这个2100块钱，然后是3个人，每个人呢是700块钱。总的来说呢，说实话，兄弟们，就是如果说你看放在这个国内这个环境嘛，我觉得现在能打9毫米和能打7.62已经是非常幸福的事情。所以说，这个我觉得对于咱们来说，第一次打枪嘛，能体验到就已经很不错了。而且还有格洛克给你摸，你是不是第一次摸格洛克？我第一次摸枪，他估计连格洛克是啥都不知道，我们可能还知道一点，啊，对，游戏玩射击游戏嘛，对，还是多一点。所以说，总体来说，我觉得体验还是非常好的。那么，不知道兄弟们觉得这个咱们国内的打枪体验怎么样？反正如果说今天这期视频点赞超过10万的话呢，让他们2个来美国，哎，带他们体验打枪，就穿这一身，好吧？就穿这一身，就穿这一身，点赞过10万，点赞过10万。那个机票你包了啊？什么？我们这